女士们、先生们，让我们掌声有请一号场地选手们登场。在一号场地即将进行的是男子双打半决赛，由来自印度尼西亚组合迪恩苏塔合约对阵日本组合加州剑士原田启步，裁判员罗龙虎中国，他球裁判员王铮中国。Ladies and gentlemen, it's double. Marcos Cornelius, Kevin Setter, Sukamura, Indonesia, Takeshi Kamura, Keiko Tsunami, Japan, Alba, Hong China, Service, Wangzhou, China. 越南那个年龄比较大，我肯定要先拉掉，让你体力消耗。男生小黄人更小鸡的。水类，快坐下，起来，到你们位置找位置坐，上面都可以坐。坐在这个位置吧，坐。民中，张强。Adesso incontra Keiko Tsunami
Service over 1. Go one.
都可以上映。哇，你上网真好。哦。
反正我不想喝。他一直在看比赛，我不想打扰他，然后他快打的时候，他在那，你真是个机器猫啊！哪个比你现在竟然有？真的，晚上请你吃饭。哎，晚上先找地方打。超级很明星的，然后你们来看球。用这种不愉快的话，你把你们很多。那个两户嘞。两个，再玩。环境日的3射率收到的。
好球！
他都考虑。然后成了。我要先站一会儿，看一下。挑战了，挑战看成功不成功。没怎么的，真喜欢挑战篮球。这是那个英语的电脑。我掉去了，我的还有个我的。这样。哦，今天上那个了，上外卖了。我这才看好吧？你这样就。5月1号。
对，日本人给我搞的直接线。我家打电话。在那边那照片，现场清晰的照片。哇！他是正手，为啥一直给他正手？就那一个单词，那么多不同的意思。